有一台庞巴迪出现了几个奇葩的问题，我已经赶到了山东这里，走，我们一块儿一看一下。哎，这台车是吧？啊，对，这个第一呢，它那个倒档挂不上，还有呢，起步的时候没劲，踏，像打滑那种，起步的时候有点打滑。放了应该好长时间了，应该放了半年多了吧？让我搞定它。好了，回家盘它。先看它是什么原因挂不上倒档，然后再挂倒档，只能挂个空档，没有倒档挂不了，都说明它的挂档机构和线路哪点指定有问题。这排线这断了，看到了吗？啊，哦，怪不得它不管用的，这有裂痕，看，就这个开关总成3000块，看咱们想个办法，看能不能给它修复过来。走，装车去试一下，直接打到车，试一下倒档。哎，看到吗？倒档已经挂上去了，来试一下前进，空档，一档，哈哈，没问题了，这不就解决了吗？接下来再解决一下这个跑起来咔咔异响的问题。这皮带轮看起来也没任何问题啊，看来不是它的原因。看后面的缸的温度才30多度，滑塞取出来了啊，看着没啥问题，但是它不点火，不点了，断断续续。你看这个持续在点啊，就是滑塞的问题。那迅速上温141度，正常了。搞定，走吧，一起去试下车，看它的稳定性如何。爽！整个骑行过程中换挡是相当的丝滑，倒档也是切换自如，跑起来也没有那个咔咔的响声了。整个维修的过程，先是挂不上倒档，其实手把开关里面的排线断了，然后就是跑起来咔异响，并不是皮带轮的原因，我被误导了，滑塞坏了导致缺缸造成的。其实像这种疑难杂症的问题并不复杂，只是需要耐心的追根溯源，把每个细节都查到位而已。屏幕前的你们还有什么疑难杂症问题，打到评论区，我们一起探讨一下。